在烽火硝烟的战场上，珍贵的战友情是所有老兵们最难忘的记忆。我的战友十九个，剩下我一个笨蛋。因为觉得你还得后悔啊。刻骨铭心的战友情，不仅仅是因为有战火的洗礼，更是因为一同经历过生死的考验。高原呢、啊、战友之间那种感情、啊、那是生死的感情。当年他把最后生命让给我的，我今天我还活着，我起码把这个事情做好。我们红旗拉夫边防连好多官兵都是拉起你给了第二次生命。我看到这些新闻，我手机一段时间我都不想看。敬请收看《老兵你好》，缅怀战友记深情。